自从1月19号欧美各国联合发布了塔林宣言后呢，援乌武器的规格就再创新高了。各国不再局限于所谓的俄罗斯红线，各类先进武器都纷纷的准备进入乌克兰，为乌在后续的大决战中增添实力。今天大兵呢就给各位盘点一下1月份的援乌清单，看看都有哪些先进装备，这些装备又将为乌军带来哪些提升。咱们接着往下看。1月19号，英国、波兰、拉脱维亚、立陶宛、爱沙尼亚、丹麦、捷克、荷兰和斯洛伐克等9个国家决定联手行动起来，向乌克兰发起援助。这9个国家聚会后呢，发布了塔林宣言。宣言中明确表示，各国将承诺共同寻求向乌克兰提供前所未有的一系列捐赠，包括坦克、重型火炮、防空系统、弹药和步兵战车，誓言援乌到底。而在这个9个国家的后面呢，还有不少国家在排队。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召集了50多个国家在美军拉姆施泰因基地聚会，商讨帮助乌克兰迎接俄罗斯可能发起的大攻势。50多个国家都在美国的号召下，即将在欧洲打响的大规模作战而做准备。通过公布的消息可以知道美国带头向乌克兰提供了新一轮大规模军事援助，帮助乌克兰迎接随时展开的决战。1月份援乌的清单，根据美国方面的披露的消息，美国的新一轮军援清单包括了31辆 M1 坦克、90辆斯特赖克装甲运兵车、53个反地雷伏击车、350辆悍马、2万发155毫米炮弹、59辆布拉德利战车和8个复仇者防空系统，另外还有数百发 M982 神箭制导炮弹、M31 火箭弹以及其他武器系统和相应的维修保障系统等等。并且呢，美国公司 L3 哈里斯还获得了一份价值4000万美元的国防部合同，其内容呢是向乌克兰交付14套模块化托盘式 ISR 火箭设备，或是 Vampire 多用途武器系统，用于发射9头蛇先进精确杀伤武器系统，或者其他激光制导导弹。而这些武器的到来呢，将使乌克兰地面部队能够瞄准并且击落敌方无人机，并抵御敌方地面的威胁。在美国的带头下，各个国家呢都列出了自己的清单。其中，英国首相苏纳克在与乌克兰总统的通话中表示，英国准备向乌克兰提供14辆挑战者2主战坦克和30辆 AS90 型155毫米履带式自行榴弹炮，其中坦克将会配备装甲回收和修理车辆，并且英国还会为乌培训约60名士兵如何操作坦克。此前还一度传出英国有意向乌克兰派遣4架阿帕奇攻击直升机的计划，并且根据英国政府发表的声明，英国已经宣布同时交付100辆 FV430 MK3 斗牛犬装甲运输车。除此之外呢，英国还将协调国际乌克兰基金会，该基金会呢已经与合作伙伴筹集了近7.5亿美元援助乌克兰。而法国方面，除了援助此前咱们提到过的 AMX-10RC 轻型坦克之外呢，还有堡垒装甲运兵车若干，勒克莱尔坦克呢也有可能会身处其中。虽然目前尚不清楚两者的数量是多少，但据法国消息称，首批10辆的 AMX-10RC 即将抵达乌克兰。德国国防部在1月份也更新了将提供给乌克兰的军事和武器清单，除了授权各国援乌豹2之外呢，德国政府在德美联合声明中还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黄鼠狼步兵战车和爱国者防空导弹。据《明镜周刊》的消息，德国希望向乌克兰运送40辆黄鼠狼战车，以全面装备一个乌克兰步兵营。此外，德国与荷兰还凑起来给乌克兰2个营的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加上美国已经给了乌克兰的1个营，让乌克兰的爱国者系统总数增加到了3个营。并且荷兰外交大臣在议会上还表示，荷兰将考虑向乌克兰提供 F-16战机。果然，与此前大兵猜测的一样，在坦克援助完毕之后呢，就轮到战斗机了。而另一边，在德国同意豹2援助后呢，波兰可谓是各国当中最着急援助豹2给乌克兰的国家。该国早在德国还没同意援助之前呢，就开始培训乌克兰士兵驾驶豹2了。不过，根据波兰国际事务研究所的信息，波兰向乌克兰提供坦克的速度取决于波兰军队从美国和韩国接收新主战坦克 M1 和 K2 的速度。
而波兰总统官方账户上表示，波兰将先转让10到14辆豹2主战坦克援助乌克兰。除此之外呢，其他拥有豹2坦克的国家，比如芬兰、西班牙等国，也有过表示可以援助豹2。当然，除了豹2之外呢，波兰还援助了不少 S-60 防空炮和步兵战车。波兰总统安德利·杜达还表示，波兰几乎将所有的 Pirin 单兵携带防空导弹转让给了乌克兰，虽然没有说明具体数字，但预计最低不会少于400套。而那些没有多少坦克的国家呢，也并没有闲着，毕竟援助不了坦克，还可以援助火炮嘛。根据社交媒体的推文，乌克兰将从捷克共和国获得26门 Dana M2 152毫米轮式自行榴弹炮，以及 DN1CZ 和增程型152毫米火炮弹药。其中Dana M2 152火炮已经在运往乌克兰的路上了。而除此之外呢，根据捷克陆军和国防杂志《捷克国防》发布的信息，捷克公司 Excalibur Army 已经向乌克兰交付了90辆从苏制的 T72M 和 T72M1 主战坦克改造而来的 T72EA 坦克。该坦克增加了反应装甲，配备了新的无线电通信系统、驾驶员数字仪表盘、夜视系统、热像仪和人眼安全激光测距仪，并将原本发动机的功率从780马力提高到了840马力。还有一些国家虽然个头不大，但给的东西不少，比如说瑞典。根据瑞典日报的消息，瑞典首相乌尔夫·克里斯特森证实，将向乌克兰提供12门弓箭手155毫米车载自行榴弹炮和50辆 CV90 步兵战车。这2款装备分别占了瑞典装备总量的1/4和1/10，并且瑞典援助的这2款武器啊，那可都是好东西。其中弓箭手火炮系统是155毫米火炮中有名的射速之王。该火炮呢是在 FH-77B 式155毫米榴弹炮的基础上研制而成的，采用的是沃尔沃 A30D 式6x6铰接式自卸车底盘和悬挂装置，使得车辆可以在恶劣的地形环境路面行驶，可以轻松穿越深度100厘米的积雪，并且它还采用了全悬挂前轴和全地形转向架，能够为车内成员提供舒适安全的全地形通过能力。它的动力装置为一台沃尔沃涡轮增压柴油机，最大动力为250千瓦，最大公路速度为70公里每小时，最大行程1000公里。车身和发动机舱呢都被全装甲包裹，其驾驶室则是装有防弹窗和防碎窗。主武器为一门52倍镜口径的155毫米深管火炮，具有自主作战能力、纵深精确打击能力和快速反应能力，十分适用于目前的乌克兰。毕竟当前对于乌军而言，火炮和坦克一样都是不可或缺的重武器。乌军在获得这款火炮后呢，可以利用其射速的优点进行快打快撤，在最短时间内和敌人展开战斗，并以最快速度打完携带的弹药，然后扭头就跑。而 CV90 步兵战车相较于此前美军援助的 M2， 要更加擅长在近距离摧毁敌方的装甲车辆。它的主要武器为一门40毫米机炮，还可以发射 TOW 反坦克导弹，打击3公里外的目标。该战车在设计时呢，主要考虑到瑞典严寒多山林地的环境，以便他们在斯堪的纳维亚森林中进行战斗。而恰好乌克兰东部也有很多森林，那里是战争的主要地区。在2011年，瑞典陆军少校马格努斯·弗莱克瓦尔进行了一次模拟对战，让一个装备了 CV90 和豹2坦克的强化瑞典陆军营与一个装备了 BMP3 战车和 T90 坦克的俄罗斯旅对抗。由于森林密布的战场对坦克不利，双方都损失了10到12辆豹2或者 T90。但当双方的步兵战车在树林中发生冲突时， CV90 被证明大大优于俄军的 BMP， 打出了1换2的成绩。这里呢，我们也能看出啊 ，CV90 在打击同行的能力上是很强的，但是难以猎杀俄军主战坦克。而得益于环境优势 ，CV90 当作坦克的辅助车辆是1+1大于2的。因此，为了充分利用瑞典的 CV90， 乌军应该将其部署在东部，在那里呢，他们可以在树林中追捕俄罗斯的步兵战车。而除了以上国家之外呢，爱沙尼亚也宣布将为乌军援助大量的重型武器，其中包括 FH-70 型155毫米榴弹炮和 D30 型122毫米牵引榴弹炮。
数以千计的火炮弹药、火炮部队的支援车辆以及数百个带弹药的卡尔古斯塔夫榴弹发射器，价值1.13亿欧元。这些武器呢，对爱沙尼亚而言可谓是砸锅卖铁了。大兵估计，爱军的炮兵部队已经给了超过1/3的现役装备了。而拉脱维亚呢，尽管自己很穷，还是很慷慨地向乌援助了2架米17直升机以及若干毒刺 Mempans 机枪和无人机。在丹麦方面呢，根据丹麦广播公司公布的信息，丹麦国防部长宣布向乌援助19门法国凯撒自行榴弹炮以及炮弹，这已经超过了法国援助乌克兰榴弹炮的数量。这款大炮呢，也是乌克兰最喜欢的武器之一，每门高达750万美元。立陶宛决定向乌援助数十门 L70 高射炮、弹药和2架米8直升机。加拿大国防部发表声明，宣布将向乌克兰捐赠200辆参议员级装甲运兵车，这笔援助价值超过9000万美元，是特鲁多总理宣布的对乌额外5亿美元军事援助的一部分。同时，加拿大国防部长安妮塔·阿南德还宣布，加拿大正在从美国采购国家先进地对空导弹系统和相关弹药捐赠给乌克兰，这是加拿大首次向乌克兰捐赠防空系统，以抵御俄军对乌的空袭。另外，根据《经济时报》消息，巴基斯坦也准备向乌克兰运送100多个集装箱的弹药，这里面装满了155毫米炮弹、M4A2 推进包装药、M82底火和 PDM 引信。这些都是维持乌克兰炮兵部队所需的重要物资。从以上种种装备的数量呢，我们也能看出本次各个国家的援助规模之巨大。而且从这个趋势看呢，等乌克兰消耗完了这批援助，更新的装备也会继续来。上千辆装甲车、坦克驰援乌克兰，几乎整个欧洲都在准备与俄罗斯的决战。以上装备咱们满打满算的话，可以为乌编制出36个机步营、8个炮兵营和1个远程火箭炮营，再加上乌军自己攒的一些装备12到14个机械化步兵旅应该问题不大。而乌克兰今年的作战呢，也主要是围绕着这12个到14个机械化旅展开的。毕竟让乌军用步兵与俄军互啃，伤亡实在太大。有装甲车还好一点，尤其是装甲更厚的坦克。坦克的冲击要比步兵冲击更有火力、速度、防护的优势，因此大兵断定，后续各国还会有一定的坦克追加援助。对于此事，俄罗斯的应对呢，依旧是对乌展开全境空袭。在当地时间1月26号，乌克兰全境响起了防空警报，敖德萨市、尼古拉耶夫州、文尼察州、基辅州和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州等地传出了爆炸声。乌军方表示，俄军当天向乌克兰各地多处目标发射了30多枚导弹，对乌克兰电网造成了巨大的压力。显然，这次大规模的空袭无疑是俄对美德等国宣布对乌克兰提供坦克等军事援助的回应。不过呢，荷兰人之前说打算军援 F-16战斗机给乌克兰，但是美方据说呢已经在培训乌克兰飞行员了。待到 F-16抵达乌克兰战场，俄轰炸机将不再是问题了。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大家对于这次的1月份援乌清单还有什么要补充的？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对本频道感兴趣的朋友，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我们下期再见。